1930年，郭雪湖的作品《南街鹰阵》在当时的台湾美术展览会中得奖，也是参展中唯以城市生活为题材的风俗画，更是描绘大稻埕的著名代表画作。南街鹰阵以夸张戏剧化手法描写大稻埕迪化街、霞海城隍庙口节庆热闹景象，高楼耸立，招牌林立，旗帜飞舞，香火缭绕，人群熙攘，市集活络。由此可见，当时台湾商圈的繁华多元，全图也充满社会现实性及视觉趣味性。 Viva TV 与您分享艺术的美好。